SpaceX 要上市了，估值 1.75 万亿美元，目标融资750亿美元，这是人类历史上规模最大的 IPO， 没有之一。它会超过沙特阿美，超过阿里巴巴，超过所有我们曾经听说过的上市案例。那么过去这些天呢，社交媒体上都是抓住 SpaceX 马斯克再造传奇，太空经济元年博主们一个接一个列出 SpaceX 上市受益股清单，恨不得呢把整个太空板块都全部装进去。这种兴奋是可以理解的，因为马斯克的特斯拉过去10年的回报率是超过 2000%，押对一次马斯克可以改变人的财务人生。但是呢，今天这期节目我不打算顺着这股情绪走，我们来做2件事情。第一呢，把那些没有太多人愿意大声说出来的风险，我们一条一条讲清楚。第二呢，在这些风险之上，我们来搞清楚哪些是真正值得关注的收益机会，以及作为普通投资者，我们什么时候用什么方式参与才是最理性的选择。当然，我不是为了让你不买 SpaceX， 也不是唱空整个太空板块，而是因为在这个全民狂欢的时刻，热情不值钱，清醒才值钱。看完今天这期节目呢，我希望大家能够真正想清楚哪些机会是属于你的，哪些热闹是属于别人的游戏。欢迎回到华杰 TV， 我是 Dawson， 先赞后看，买啥都赚。关于 SpaceX 这次 IPO 呢，我们先快速的过一遍基本事实。根据目前披露的信息呢， SpaceX 这次 IPO 设计了几个不同寻常的参数。第一呢，零售投资者配额高达 30%， 这个呢是普通 IPO 惯例的3倍。一般大型 IPO 呢只给散户 10% 或者更少的份额，这个呢会造成全民 IPO 的氛围，可能会推高上市首日的估值。第二个呢，流通股比例只有大概 5%，在 1.75 万亿美元的估值下，只有大概875亿美元的股票会在二级市场上流通，其余 95% 的股份会被马斯克和早期投资者掌握在手中，有严格的锁定期限制。第三是今年2月份 SpaceX 以全股票方式完成了对 xAI 的并购， xAI 的估值大概是2300亿美元，也就是说这次 IPO 的投资者呢，同时购买了一家火箭卫星公司和一家 AI 公司的混合体。这2种业务的估值逻辑完全不同，但是呢，被打包成了同一张股票。本期节目呢，我先把多头逻辑快速交代清楚，这样的话，后面讲风险的时候呢，大家就能够理解争议的焦点在哪儿了。我们先来看看直接持有 SpaceX 股权的上市公司有哪些。第一个是 Alphabet， 谷歌的母公司呢，从2015年开始就持有 SpaceX 大概 7% 的股权。那么如果 SpaceX 以 1.5 万亿美元上市呢，这笔股权价值会超过1050亿美元，这个会直接体现在 Alphabet 的资产负债表上面，推动估值重估。这个是逻辑链最短、确定性最高的收益路径。第二个受益的是 SATS， 它可以说是目前纯度最高的 SpaceX 代理股。它通过出售频谱许可证呢，换了大概110亿美元的 SpaceX 股权，这个是按当时估值计算的。那么如果 SpaceX 上市估值达到 1.5 万亿美元的话，这笔股权价值会膨胀到大概400亿美元。而 SATS 的本身的市值是远远小于这个数字的，所以 SpaceX 估值变化对 SATS 股价的杠杆效应非常大。第三个受益股是英伟达，这个通过 xAI 的并购呢，英伟达是作为 xAI 的原始投资者之一，间接获得了 SpaceX 的股权敞口。另外呢， SpaceX 计划部署100万颗轨道卫星数据中心，这个呢会对 GPU 算力产生庞大需求，是英伟达潜在的超级客户。第二个呢，我们来看看跟这次 SpaceX 上市的这个相关的太空概念股有哪些。SpaceX 上市呢，就像当年特斯拉让电动车成为这个主流赛道一样呢，会让整个太空板块被重新发现和重新定价。这个情绪溢出收益的太空概念股，目前市场关注度最高的有这么几只。第一个是 RKLB， 它是唯一一支有真实业务、有真实客户、有真实合同的纯上市太空公司，是散户不能直接买 SpaceX 的时候呢，最合理的替代选项。不过呢，它估值压力不小。第二个是 ASTS， 这家公司做的事情就是用卫星直接连接你手里的这个普通手机，它不需要换设备，不需要特殊终端。第三个是 LUNR， 它是拿下了 NASA 的商业月球合同，是目前美国商业登月领域最有代表性的公司。第四个是 PL， 商业遥感卫星赛道的代表，给政府、军队和企业提供地球观测数据。第五个是 RDW，
太空基础设施制造商，它造的是卫星上用的硬件和在轨组件。最后一个是 VOYG， 它是 Starlab 商业空间站项目的主导方。Starlab 的发射运载火箭呢，正是 SpaceX 的新建。可以说 SpaceX 上市的消息呢，对于 VOYG 是直接的利好加持。第三个是 ETF 层面，纳斯达克呢已经正式通过快速准入的规则修改。那么新上市公司如果在15个交易日内市值进入纳斯达克100的前40名，就可以快速纳入指数。全球追踪纳斯达克100的 ETF 和指数基金的这个资产规模呢，超过6000亿美元。所以一旦 SpaceX 加入指数，那么所有这些基金将被强制买入，会产生几十亿到几百亿美元的机械性买盘。好了，多头逻辑讲完了，现在我们来说真正重要的事情。接下来呢，我会把目前市场上媒体里机构报告里面出现的所有主要空头逻辑呢，逐一展开讲述。这些声音呢没有消失，其实只是被狂欢的噪音盖住了。财富杂志在它的深度分析里面是这么写的，按照他们的这个独立财务模型计算呢， SpaceX 成立23年以来至今都没有实现真正的盈利。第一呢， SpaceX 目前的营收结构里面 Starlink 是最赚钱的部分，但是这个部分还在被另外2个烧钱机器拖累，一个是星舰，它的研发和发射实验，以及刚刚并购进来的 XAI。 第二呢， SpaceX 一直声称呢它的现金流是正的，那马斯克呢也多次公开批驳过公司亏损的说法。但是现金流是正和净利润是正，这2个是完全不同的财务概念。现金流呢是短期经营健康的信号，但是净利润才是长期资本回报的一个基础。第三呢，最关键的一条，财富杂志的这个分析师指出呢，如果以 1.5 万亿美元市值作为一个基准，那么 SpaceX 呢需要赚取超过伯克希尔哈撒韦的年度利润，才能为长期股东提供合理的投资回报。而伯克希尔哈撒韦呢有几十年积累的庞大多元化商业帝国，而 SpaceX 的主营业务呢是火箭发射和卫星互联网。这2个赛道的天花板是否真的有那么高呢？这是一个值得大家去追问的问题。那么核心结论来说呢，这次的估值逻辑完全是未来期权定价，不是当期盈利定价。买入 SpaceX 实质上是在做一笔关于未来10年的赌注，而不是按照今天的财务数据呢买入一家正常运营的盈利企业。这个呢是整个 SpaceX IPO 里面呢技术层面最值得警惕的一个风险，也是讨论比较少、最容易被忽视的一个风险。我们呢把它的机制来解释清楚。第一步呢，极低流通盘会制造供不应求。SpaceX 呢只计划流通大概 5% 的股份，也就是在 1.75 万亿美元估值下面只有差不多875亿美元的可交易市值，那么剩余 95% 呢被马斯克和早期机构投资者持有。这种低流通盘的结构在 IPO 市场里面有个公认的警示信号。专门追踪全球新股表现、管理超过40亿美元的这个 IPO 指数产品机构叫舒斯特，他的创始人最近在接受 CNBC 采访的时候说呢，流通比例低于 7% 就必须非常非常小心。原因很简单，因为流通盘越小，股价越容易被少量买卖行为推高或者砸低。一旦公司出现任何负面消息，没有足够的流通股来消化抛压，崩的会比普通股快得多。第二步呢，纳斯达克快速准入机制造成了这个机械性强制买盘。根据纳斯达克已经正式通过的规则修改呢，上市以后15个交易日内市值排入纳斯达克100前40名的新股可以立即纳入指数，不需要3个月的成熟期。这就是说呢，全球超过6000亿美元的追踪纳斯达克100的 ETF 基金呢，会在短时间内被强制购买 SpaceX 股票，因为规则要求这么做。第三步是人为放大指数权重。根据纳斯达克在2月份的初始提案呢，计划是把低流通股，也就是流通比例低于 20% 的指数权重呢，按5倍乘数计算。这个方案一出，立刻引发强烈批评，因为包括这个大空头伯里，他公开算了一笔账，如果按照5倍计算 ，ETF 呢将被迫按照4375亿美元的幻影市值来买入实际只有875亿美元流通值的这个 SpaceX， 完全脱离现实。那么面对市场压力呢，纳斯达克在3月30号的最终决定里面把这个系数从5倍下调到3倍，并表示说呢，这是相比现行规则更加保守的权重方法。但是3倍也不是个小数字，按照3倍乘数计算，SpaceX 流通 5% 乘3倍呢，等于下 15% 的权重基数，对应虚拟流通市值大概是2625亿美元，而实际可交易股票只有875亿美元。指数基金呢，依然是面临追价压力，只是从程度上面从极端变成了相当明显。
从5倍压到3倍，说明市场的批评声音呢起到了约束作用，但是3倍的幻影溢价依然是前所未有的扭曲机制。这套规则的设计意图啊，在这个数字里面是一览无余。第4步是锁定期到期，内部人套现。90天到180天以后，锁定期解禁，马斯克和早期投资者手里面握的95%的股份可以开始陆续交易，他们可以向已经被被动基金人为推高的股价套现。被动基金的持有者呢，也就是买了 QQQ、买了纳斯达克100指数基金的普通投资者呢，他们很可能会成为这场流动性游戏的最终接盘方。我们来看看财经媒体和机构对这个机制的核心表述。24/7 Wall Street 的分析说呢，这个看起来是一次短期提振，但它的结构性风险是将财富从被动投资者手中呢转移到公司内部人手中，最终呢由 401k 持有人买单。总部在伦敦的专业金融媒体机构 ETF Stream， 他引述指数行业前辈人物马图里的批评说呢，一个指数提供者为了争取大型 IPO 在自家交易所挂牌而修改自己的纳入方法论，这是不恰当的。这个批评的核心是说呢，纳斯达克作为既是交易所，它收上市费，它又是指数提供者，它收授权费，这么双重角色。修改规则呢，同时服务于这两个商业利益，而代价呢是由独立投资者来承担的。2月份 SpaceX 完成了对 xAI 的全股票并购，合并后的估值是 1.25 万亿美元。表面上看呢，这是一次 AI 加太空的强强联合，符合当下最热门的两个趋势，但是实际上这次并购给投资者带来了一个根本性的估值困境。你在 IPO 里面买的是哪种公司呢？场景 A， 你买的是一家火箭卫星公司，它应该按照航空航天逻辑定价，重资产、长周期、政府合同驱动，传统估值倍数低。场景 B 呢，你买的是一家 AI 公司，是吧？它应该按照大模型的逻辑定价，高增长高烧钱，以未来盈利为锚，可以接受极高的市盈率溢价。问题在于这两种定价逻辑在 1.75 万亿美元的这个估值里面被打包成了同一个数字，没有人能够清楚的告诉你这 1.75 万亿里面有多少是 Starlink 的价值，多少是星舰的价值，多少是 xAI 的价值，多少是马斯克的溢价。 Axios 的报道说呢， xAI 目前在大量亏损，训练大型基础模型的成本是极度资本密集的，这一点呢和其他大模型公司完全一样，不能说因为它叫 xAI 或者说挂在 SpaceX 名下呢就任何不同。马斯克呢还宣布了一个100万轨道卫星数据中心的这么一个愿景，让轨道卫星呢成为 AI 算力节点，替代地面数据中心消耗的电力和冷却水。这个想法呢从技术和物理上看充满了没有经过验证的假设，而且呢 NASA 的工程师也承认，这个把大量的算力移出地球，这是一个讨论了将近20年都没有进展的一个设想。所以核心结论呢是 xAI 的整合让 SpaceX 的财务透明度变得更低，估值逻辑变得更模糊，同时呢把一个持续亏损的 AI 业务呢打包进了 IPO 价格里面。前面说过 SpaceX 上市呢会像特斯拉那样给整个太空板块带来合法性的溢价，让小型太空股全面受益。这个逻辑是没有错，但是它有个前提条件被人忽略了，也就是特斯拉上市的时候，电动车行业呢当时是一个几乎没有上市公司的空白，投资者想参与呢只能买特斯拉。但是 SpaceX 上市的时候呢，太空板块已经有了一大批上市公司，而且这些公司呢估值都已经很不低了。这个 Benzinger 呢他的深度分析给出了一组比较惊人的数据。当 SpaceX 登陆市场以后，他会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为真实价格建立一个新的参照系。如果 SpaceX 上市以后，它的财务数据显示它的真实 PS 倍数是50倍、60倍，那么市场很快会意识到一个452倍 PS 的 ASTS 凭什么呢？ SpaceX 的上市呢，既可能抬高整个板块的关注度，但也可能会加速对板块内高估值小票的估值修正。更具体的说呢，资金在 IPO 前流向 SpaceX， 但是在 IPO 后会被 SpaceX 本身虹吸。太空板块的中小标的在 SpaceX 正式上市后的前几个月里面，反复可能会面临资金被抽离的压力。Benzinger 在2月份的早期分析里面记录了这么一个值得关注的市场现象。在 SpaceX IPO 消息越来越明确以后呢，太空板块的现有上市公司股价开始系统性承压，资本在主动囤积流动性，等待直接参与 SpaceX 的配售，而不是在这个时候加仓替代标的。所以对于那些已经持有太空概念股，希望借 SpaceX 消息顺水推舟的投资者，这一点要值得特别警惕，短期内资金轮换的方向可能会和你的直觉预期相反。Motley Fool 和 Axios 的分析呢，都提到了一个重要的后续背景，就是 SpaceX 之后呢 OpenAI 和 Anthropic 它呢也会预计在2026年内相继上市。
纳斯达克的快速准入规则呢，为这两家公司提供了同样的快速进入纳斯达克100的通道。OpenAI 和 Anthropic 的估值呢，同样是数千亿美元的这么一个级别，他们的 IPO 呢，很可能会复制 SpaceX 的流动性虹吸效应。也就是说，在接下来6到12个月里面，美股市场面临的不是一次超级 IPO 的冲击，而是3次连续的，每次都在几千亿到万亿美元量级的流动性抽离事件。那么市场是否有足够的资金消化能力，这是一个开放性问题。而且在这种大规模 IPO 连续冲击的背景下，中小型成长股和高估值板块，它面临的这个系统性调整压力不容低估。这个呢是一个所有人都知道，但是没有人认真去量化的一个风险。Anxious 在他的报告里面是这么说的：马斯克以 SpaceX 的 CEO 的身份主导这次 IPO， 同时呢，他还掌管着特斯拉、xAI 和 Boring Company。这个呢是人类历史上管理最分散、利益冲突最复杂的 CEO。他呢正在主持一场人类历史上最大的 IPO。Anxious 提出的这个具体监管风险呢是说，一旦 IPO 流程正式启动 ，SEC 对公司内部人士的公开言论有严格限制。那马斯克从2010年特斯拉上市以后啊，在社交媒体上的活跃程度完全是另外一个量级。他的每一条推文理论上都可能会构成对 IPO 流程的一个干扰。你像这个 Google 的 IPO， 曾经因为创始人在那个花花公子上面接受采访呢，几乎夭折。那马斯克的风险是这个量级的数十倍。更深层的问题是，当 SpaceX 上市以后，马斯克同时作为2家万亿美元公司的这么 CEO， 以及一家1000亿美元，也就是 xAI 的实际控制人，那么当他的时间、精力、决策被分散到这么多的一个方向上面，谁能够保证 SpaceX 不会成为那个被边缘化的孩子呢？截止到本期节目录制呢， SpaceX 的招股说明书 S1 呢还没有公开。当它正式公布的时候，市场会第一次看到 SpaceX 完整的财务数据。根据之前知情人士透露和媒体分析呢， S1 里面有几个特别值得关注的未知数。第一个呢，军事合同是保密处理的。美国国防部跟 SpaceX 的合同呢，包含大量的机密内容。S1 里面国防合同部分呢，会有大面积的这个涂黑删改，投资者呢没有办法完整评估政府合同对收入的贡献以及相关合同的续约风险。第二是 xAI 的亏损规模。xAI 的大模型训练消耗了大量的 GPU 计算资源，但它的商业化进程呢相当有限。Grok 目前在 AI 助手市场的份额远远落后于 ChatGPT 和 Claude， 每年的亏损规模可能是一个非常让市场不安的数字。第三呢 ，Starlink 的真实竞争壁垒。亚马逊的柯伊伯计划已经发射了测试卫星，并且在追赶 Starlink， 而 Starlink 对于中国市场的完全缺失呢，也限制了它全球总可触达市场的规模。第四，100万轨道数据中心的资本需求。马斯克的愿景是把100万颗卫星呢打造成轨道 AI 算力节点，那么这个项目的资本需求可能会远超市场目前的预期，而这个 S1 里面资本支出计划将是投资者判断这一叙事可行性的关键依据。那么前面讲了这么多风险，你可能会觉得那我就不参与了呗。那么我不是这个意思，我的立场呢是 SpaceX 呢，它确实是一家真实改变了人类太空能力的伟大公司。Starlink 呢是一个真实有价值的商业模式，马斯克呢是一个真实创造过回报的企业家。但是在史上最大 IPO 的这个浪潮面前，我们需要的不是热情，而是清醒。关于 SpaceX 本身呢，我的判断是：第一，不要冲第一天 ，IPO 首日定价历史数据显示平均溢价 19%， 那么这个溢价呢是给机构优先配售客户的，散户如果说以高于首日开盘价的价格买入呢，实际上是平均首日回报率接近0。SpaceX 这种这么高关注的 IPO， 首日溢价可能会很极端，更不适合追高。第二呢，等 S1 公开以后再做决定。招股说明书正式公布以后呢，我们就能够看到完整的财务数据、完整的风险披露以及 xAI 亏损的真实规模。那么在这之前呢，所有的估值讨论都是基于不完整信息的推演。第三呢，锁定期满以后才是真正的买点。如果你相信 SpaceX 的长期逻辑呢，90到180天的锁定期解禁以后，内部人士的套现压力会在价格上形成一个明显的压力点。那个时候才是理性的长期投资者应该观察的时机。关于真正的受益股，我的判断是 SATS 和 Google 是最有资格在 SpaceX 上市消息里面呢布局的。SATS 呢是持股杠杆， Google 呢是确定性溢出。那么 RKLB 呢，如果在2026年上半年因为太空板块普涨出现明显溢价呢，我们作为普通投资者呢，注意不要去情绪追高。对于那些极高估值的太空小票，要认识到一个残酷的现实， SpaceX 上市本身呢，可能是这些公司的加冕之日，但是也可能是泡沫显形之日。好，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如果你还喜欢本期节目的内容呢，还麻烦帮忙点个赞。我是 Dawson， 我们下期节目再见。